透过画面可以看到一架国泰航空的飞机飞回了高雄小港机场，并且是让旅客来依序下飞机。这是今天早上7点45分从高雄起飞，预计飞往香港的国泰航空 CX449 航班。旅客说，飞机刚起飞的时候呢，就有明显异常的声响，没多久就紧急返航了。初步了解是1号发动机压力不足，带您听一段访问。应该就是在飞机在上升的时候，它就有奇怪的声响，然后是已经飞出去之后，它的那个声响还是持续的在进行，然后大概过了10到15分钟的时候，就机长马上广播就是要返航，他说飞机可能有一些安全上的问题，然后要紧急返航那个小港机场这样子，然后就是返航途中那个奇怪声音一样在，然后在那个要降落之前又那个很像发动机的声音又很大声，然后就是会震动这样子。刚开始以为是乱流，结果不是。小港机场表示，经机务确认 ，CX449 是机械因素漏滑油导致压力不足，显示异常。折返机场之后呢，相关人员清理滑油及检查。而国泰航空表示，已安排乘客下机，并协助转乘其他由高雄出发的国泰航班前往目的地。就事件未受影响的顾客带来不便，致以诚挚歉意。而根据了解，航班会在下午2点的时候重新起飞，因此呢，旅客的行程也延误了大约是6个小时。